人际中医，仁慈济世的人。好的，我们现在呢就进行 Facebook Live 了。我们看看现在线上的朋友有多少位呢？大家早上好呀，星期五愉快。来到星期五呢，心情都特别的愉快，因为呢有2天的周末可以休息。因为呢，现在我们进入这个复原行动管制期嘛，那其实大家现在已经逐步的上班，那我相信大家都很忙。那今天星期五，我们看看有多少的观众朋友们在收看。那大家稍等一下啊，让我把我这个 Facebook Live 发去我自己的脸书专页。那还没有 like 我的 Facebook page 的朋友呢，也可以在这个去到988 DJ Aaron 这边给小弟一个赞。那我现在要进去脸书的这个页面 ，OK， 看到线上115位，119啦。大家早上好，我看到某毅有跟我说早安。那其他的观众朋友们，如果你们现在在收看我们的这个 Facebook Live 的话，欢迎啊！如果我们的声音有什么不好呢，画质有什么不好的话，也欢迎你留言告诉我们。但是如果一切都没有问题，欢迎你给出很多的爱心或者是赞，甚至呢在我们的底下留言跟我们打招呼。你们好，我是早班的 DJ， 我是 Aaron 哦。然后呢，在这个时候呢，今天我们其实要聊的这个话题啊，就是和大家聊这个咳嗽的问题。因为其实呢，在这个疫情的时候呢，如果你搭交通工具，或者是你自己的家人也好，只要有出现这以上几种的症状呢，大家都会开始担心跟害怕了。发烧、咳嗽、感冒，就是我们甚至在网络上很多的新闻，有些人就是你知道 YouTuber 他们为了要噱头啊，就假扮自己咳嗽，哎，这种形象真的不太好，也不鼓励大家这么做，就是让人家害怕。因为谈到咳嗽这个事情的时候，在我们的认知当中，我自己本身也不知道，以前可能我在还没有做这个专题之前，咳嗽不就是咳嗽吗？有什么太大的这个问题吗？就是有什么样的细节吗？那今天呢，我们就邀请到我们的医师呢，要跟大家好好的聊，是从中医的角度去了解咳嗽到底是怎么样回事。OK， 那我们看到呢，有很多的朋友们都跟我说早安了 ，Fiona， 然后呢，Adele， 然后呢Future Mog，OK， 我们看一下这个时间。好，我们差不多，我们大概2分钟之后呢，就会进行我们这个 Facebook Live， 我们的医师呢也在准备当中，要和我们大家见面了。那在今天我们这个 Facebook Live 的时候呢，我们欢迎大家如果你有提出任何的疑问呢，我们也希望医师能够会去尽量的去解答大家的。因为在这个时候，我们说在整个疫情的当中的时候呢，最让我们学会的是什么呢？就要珍惜自己的身体健康。身体健康这一回事呢，是最重要的。不管是财富也好，或是任何的事情都好，没有一件事情是比我们的这个身体健康来的最重要，是吧？因为大家应该会很深刻的体会到，当我们疫情来临的时候，如果我们没有了健康，我们会影响到我们的身边的朋友、家人。所以这个时候呢，真的大家一定要把今天的这个 Facebook Live share 出去，去到各大群组，或者是你身边的朋友们 WhatsApp 到去群组里面，你的家庭的群组，让更多的朋友或是家人去了解更多的这个健康资讯，好不好 ？OK， 那我们现在呢就是要准备了。好的，那今天呢，我们要跟大家聊的这个主题是健康的话题，就是跟大家说到的咳嗽这个东西哦。咳嗽呢，我们不应该盲目的止咳。那我们非常的荣幸啊，邀请到我们的今天的这位嘉宾是吴瑞兴医师，也是医学博士哦。今天呢，将会从这个中医的角度去谈咳嗽这个事情。吴医师，早上好，听得清楚吗？各位观众及我们的听众，大家早上好。是，我们医师，我们这边清楚吗？画面啊，声音那边都 OK 吗？可以，这些都看得到。就是医师今天很早就做准备了，我们刚刚在私底下呢也聊了很多。OK， 那医师，我们先从西医的角度来看看好了。其实我们人啊，为什么会咳嗽呢？基本上应该认知是可能我们肺部出现问题，对吗？是的。基本上会咳嗽，我们首先我们要了解一下我们咳嗽的原理是在哪里哈，就是说，因为基本上咳嗽它是一个呼吸道的问题，
所以呼吸道包括我们的从我们的口鼻，然后咽喉到我们的气管、支气管等等。那为什么他会咳嗽？就是因为他受到了刺激，而这个刺激是什么呢？就是我们可能有一些发炎或是就是因为病毒啊什么细菌弄到发炎，然后有一些可能有些小朋友啊是什么，那弄到异物或是我们的烟霾那些灰尘等等，然后弄到我们的这个气管。然后我们气管的肺里面是有一些肺的绒毛，所以它受到这个刺激之后，马上它就把这个讯号送到我们的眼脑，眼脑是生命的一个中枢嘛，控制呼吸啊、循环啊、消化系统，这些都是主要是眼脑控制，我们都不用去控制它，它自己就会去自动的帮我们去运作呼吸，帮我们运作这个心脏，对不对？还有消化系统等等，这些都是自动的。所以当它收到了这个眼脑收到这个信号之后，它就会产生一个命令你，因为什么东西进来了，那所以它就会刺激到这个绒毛，它就会叫你咳嗽。所以咳嗽是一种中枢的一个生理反应，它是正常的一种现象。好，它是通过咳嗽的方式来让我们把这个东西异物从我们的呼吸道顺利的把它咳出来，这样保持我们的呼吸道的一个清洁或畅通。所以正常人来讲，就是说这个咳嗽是有益的啦。这个有些正常的人也有时候也会咳凉，轻轻痰啊什么之类的这些都是就是看你是生病的还是说正常的都会有咳嗽的这种现象是正常的。它是一种反射条件这样子，就反正我们身体不舒服的时候会咳一两次，所以大家就不要太大惊小怪，因为有时候现在就是因为疫情的关系，可能这个咳嗽也是疫情的其中一种表现的症状，然后别人看到咳嗽的时候反应很大。但是你一定要看他真的是什么样的情况，可能他不停的咳嗽或者是怎么样的时候，才要好好的注意。如果是一下两下，但是要就是不要太过的紧张对，是。那医师，我想问一下的是，那刚刚是从西医的角度去看咳嗽这一回事嘛？那从中医的角度去看的话，又是怎么看呢？咳嗽它是不是不一定是跟这个肺有关系呢？因为我自己在网上做的功课说，《黄帝内经》是这样说的：五脏六腑皆让人渴，非独肺也。那请问是什么意思呢？是的，在中医的角度来讲，就是说它中医本身讲的就是阴阳五行，所以阴阳五行里面具有相生相克的关系，所以咳嗽不是只有肺本身的问题，它还有其他脏腑的一些病它会拖累到肺，会影响到咳嗽的问题。所以比如说我举例一个就是说脾，就是我们的脾胃的脾脾它在中医来讲它属于土脾土，那它在相生相克里面它属于生金，肺金肺肺它属金，所以脾跟金之间它是属于相生的一个关系，所以如果脾不好它就影响到肺的问题。因为什么？中医来讲的话，就是说它就是母病及子，就是妈妈生病了就会影响到孩子，所以因为他生的孩子就会可能体质比较差、比较弱这样的概念所以一般的话，脾胃不好的时候，就是说他可能他吃了太多很肥甘厚腻的一些东西，它就会产生就是脾胃的一个虚弱然后就会运化成那个痰湿所以这个痰湿如果上泛的话，弄到我们的肺就会产生咳嗽这种情况，所以这是所谓中医讲的就是母病及子的问题。那另外一个就是说，比如说我的肺属于肺经嘛那它是生肾水的肾是它生出来的，对不对？相生的所以在这个时候呢，如果是肾虚的时候，就会影响到肺不好就是可能就是因为怎么样？就因为我们肾就是它如果说房事过劳太过好色是什么？然后呢，它损伤到这些肾阴虚火上传的话，那就会损伤到我们的这个肾气。所以肾气不足的话，就是说这个中医讲的就是子病及母，就是孩子生病的也会影响到妈妈的意思所以这个中医讲的就是说这个在相生里面的一些问题
好，那另外一个就大家比较少听到的，好，就是说比如说因为情志的问题，肝气郁结，然后忧郁啊，伤到肝，那所以肝气郁结的时候，气机不畅，就久了之后就会化火，所以肝火上循经到犯肺了，就肝火会弄到肺也不好，所以引起的咳嗽。这个在中医来讲，本来肺金是克木嘛，肝是木，属木，但是呢，金本来是克木的，但是呢，因为木就是肝火太强了，木太强了，就颠倒回来，颠倒回来欺负怎么样？来克金了，所以这个是一种反武的，就是说就是颠倒了，本来是金克木变成木克金了，所以这个是这种问题的话就是也是会因为这个相生相克的关系，所以导致我们身体里面的一些五脏六腑都会影响到肺的关系，所以这个是在中医的角度来跟大家分享这样的一个关系的。对，其实简单来说的话，应该是说，跟我们的这个身体是息息相关的，环环相扣。所以不要就是大家觉得，咳嗽的时候肯定就是以为是我们的肺部出现问题，搞不好是你的脾胃或者是其他的器官的一个地方出现一些问题，出现肝火的问题，也会导致到我们咳嗽。是 OK， 那我们今天进入我们的主题啊。那其实咳嗽又好像分很多种哦，医师。那其实咳嗽它一共是分为几种呢？然后这几种的状况，其实又有不一样的一些什么症状呢？可不可以跟我们说一下？是的，好，那基本上在中医的理论里面来讲咳嗽的病因它分为两大类，一个是外感的一个咳嗽，一个是内伤，就是五脏六腑内伤所引起的一些咳嗽。所以外感的原因呢，它的原因有六淫，就是我们讲的风寒暑湿燥火这些外邪侵犯到肺，所以导致的一个咳嗽。那内伤的咳嗽基本上都是因为刚刚讲的那个脏腑失调所以这些病才影响到拖累到这个肺的功能。所以不管是从外面来的还是里面来的，都会引起到肺的这种肺气的一个宣输、宣发、肃降的一个功能，所以就会导致肺气上逆，就上逆的时候就是咳嗽，所以在临床上中医的咳嗽它的分型基本上就会分为常见的就风咳、寒咳、热咳所以有痰的咳或是干的咳，或是咳了很久这些。那我们在临床上我们就来把它一个一个来解释一下。好，就比如说风咳的话，就是好像我们在一些比较空气比较凉的地方，或是说它有一点灰尘烟雾、烟霾等等这些刺激，是所以出现就是喉咙一些痒的情况。那这个情况呢，我们就想咳了，所以就很难去压住它。因为这个是一些就是说异物啦所以但是就是很难去抑制它，所以就想咳但是说停就停因为它就像一阵风这样子，来无影去无踪，这么难搞。对，很符合风的这种特性特点所以这个就是一般就风引起的一些咳嗽所以这些咳嗽呢，我们就要用一些疏风散邪的方式来宣肺来止咳。好，那另外就是接下来就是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说另外一个就是寒咳。那听到这个寒就知道了，受到风寒或是说你在天气比较凉的地方或是空调比较冷的地方，低温引起的。所以这个咳嗽呢，它就可能它的这个咳嗽的声音就会比较重，然后呢它呼吸的就会比较急促然后我们的这个鼻子就会鼻塞或是流透明的这个清的鼻涕或是它的痰就会产生这个比较稀比较白的颜色那就会发现有些人就会恶寒发热有些是头痛身体痛等等这些啦。所以这个方式的话，我们就要用疏风散寒的方式，把寒气呢把它驱散出去来宣肺来止咳。是那好，
那意思就是寒咳，刚刚我们现在聊是寒咳这一回事嘛，就是着凉，然后在冷气房的这个时间。那像我们马来西亚这样子的一个大环境啊，就是又冷又热，可能我们出去吃个饭的时候，我们在办公室可能有冷，就大部分都有冷气嘛，那这赶上这个所谓的寒咳的风险也会相对来说比较高，对吗？就是因为我们基本上，你看我们这边大概很多地方餐厅各地方都办公室大概都很多都是有冷气空调。对，所以就是说这个咳嗽呢也是相对的会有一些就是属于这种风寒的这些咳嗽就是因为我们的空调引起的这样的问题。所以它也会影响到感冒，就是你咳嗽自然感冒这一回事就避免不了，对吗？是的，是的。OK， 所以这个是寒咳的部分。那还有什么样的一些咳嗽的症状呢？医师？好，那还有一个就是热咳。热咳的话，就是因为感受到风热或是暑热，因为这个天气的问题，好，所以感受到这些风热的时候它就会变成热的咳嗽。那这咳嗽的话就非常的剧烈，而且非常的频繁。好，然后呢，它的这个喉咙就会比较干比较痛咳出来的痰就会比较粘稠颜色是比较属于黄色的。好，然后呼吸的时候那它的鼻这个气鼻呼出来的气都是热的像口干口苦，然后流出来的鼻涕也都是黄色的。好，然后它会有头痛的现象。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能要用疏风清热的方式来宣肺来止咳。那这样的情况，对。所以干咳的这种症状，是不是我就是演绎一下，就是那种吗？就是它是一次不间断吗？可以是这样子吗？干咳，它就是你咳到就是喉咙会很痒很痛的那种，这种是干咳。有些人因为他咳的时候它是没有痰，然后它里面就是干干的，就是声音都没有那个痰的声音。痰的声音它会有一个液体在里面震动的声音，所以干咳的话，基本上它是属于喉咙里面没有一些那些痰液，所以就是咳出来的声音就比较就是单单是咳嗽的声音而已。对，那意思我自己看到，就是可能我们身边一些人，可能爸妈的时候，他们凌晨半夜的时候也有这种所谓的夜咳那这个夜咳是跟寒咳跟这个干咳或者是热咳是一样的吗？还是不一样的？就是为什么他们会在晚上凌晨的时候呢，才会不断的咳嗽？好，所以他基本上晚上会咳嗽，因为晚上属于我们中医讲的阴，属于比较凉、比较寒，所以可能是他年纪大一点的，所以他的体质就比较虚弱，所以体质比较虚弱的时候呢，他就可能在我们晚上就是说阴盛的时候，所以我们的身体它就会产生这种类似受凉的一个寒的这种咳嗽的现象。对，所以基本上多见于老年人或者小孩子、儿童这一块，他身体比较弱，肺气比较虚弱的时候所以他就可能会有这样的一个情况，晚上会比较咳。那白天的话，就还好，因为说阳气比较就是白天阳气比较重，他就比较不会那么咳嗽。那面对这样的情况，可能就是他就不要开冷气，就不要再这么凉，就尽量让温度是在平均的话，可能会稍微减缓一下，是吗？就除了吃药以外，或者是看医生以外，然后要防止他的这个寒入身体嘛，所以他要盖被就在胸里把它盖的小的棉被这样子，对，是可以有效去帮助这样子。OK， 那我们刚刚也是聊到了，其实在咳嗽当中呢，有分很多的类型，比如说寒的，然后风的。然后就是热咳，也是可能干咳，还有甚至是夜咳。那其实很多时候在我们日常生活，在马来西亚是这样子，我们小时候也好，或者是长大也好，只要你有伤风、感冒、咳嗽的时候，妈妈的第一个动作，可能他们就说：“哎，不要说这么多，马上去吃药这样子然后或者是说，
OK， 我知道大概你什么病了，就是有些人自己扮医生，有很喜欢这样子的，就可能不想看医生，因为现在看医生也比较不便宜，我去药房买个药给你这样子。那其实如果我们盲目的去吃药的话，就吃这个咳嗽药的话，会有什么后果呢？好，首先呢，我们要了解一下他咳嗽的原因。好，这样除了感冒还有呼吸道以外，或是过敏的原因，它都会引起咳嗽的嘞，你知道吗？所以我们要找出它的原因，才来说去对症下药。对症下药，才去买适当的适合你的药来吃的，对不对？然后我们大家都知道啊，我们刚才知道对不对？就是说我们人体刚刚讲的，如果是说我们的气管里面有什么异物啊，或者是说它保护性的去咳嗽，这样如果这个是真的感冒咳嗽了。所以感冒的时候，我们是不是有细菌啊、病毒所去影响到它，对不对？所以咳痰是一种把不好的这些身体里面的代谢产物把它咳出来。如果说你盲目的去把这个止咳的药去压下去，让它不要把这痰咳出来，那会产生什么问题？就是这些痰累积在我们的呼吸道里面嘛。所以累积在我们呼吸道里面，是不是会影响到呼吸，会阻塞了我们的肺的这个气管，引起到胸闷啊、呼吸困难这样等等，对不对？甚至你没有把那些病毒或者是什么把它咳出来、把它吐出来，所以就会导致更一步的这个肺的一个感染，对不对？所以不可以乱的去就是自己扮医生去买止咳药来吃。基本上如果是干咳的就 OK， 就比较没有问题。但是如果是你有痰的，我们应该是要先把痰去掉，让呼吸道整个都舒畅了，把它通畅了，这样子才可以，才不会引起到这个呼吸道的一个阻塞加重病情。对。所以咳嗽的时候，一开始就是大家就是可能先看一看那个状况是什么，不要一看到咳嗽，可能有些父母很紧张啊，看到小孩子的时候，哎呀不行了，我的孩子咳嗽了，感冒了，然后呢就是马上去买一些药给他吃这样子，但是反而是没有办法，因为我们刚刚一开始就有提到说，咳嗽这一回事，它是人体的一种反射条件，就是将一些不舒服的东西，然后将它排出体外。但是如果我们把它压制的话，就等于是把不好的东西把它隐藏在我们的身体里面，反而是不好齁。是。那医师啊，那我们其实就是现在就是刚刚我们有一些听众呢也是有在问呢，就是痰的方面，因为有咳嗽的时候呢，很多时候就会有痰，那有时候一时有痰，一时又没有痰啊。那这是为什么咳嗽的时候一些时候会有痰呢，一些时候没有痰，到底是什么原因呢？好。所以这个就我们在要来讨论到，就是说我们整个病的一个过程就是说我们要了解到痰是我们肺跟我们就是我们的呼吸道里面所产生出来的一个病理的一个产物黏液，对不对？所以刚开始的时候可能这个人刚刚身体感染到一些病毒什么之类的，他刚刚开始可能还没有这么厉害的时候，它可能是没有痰，这是刚刚初期。但是慢慢它越来越严重，就产生痰出来了。这个痰就是我们邪正就是中医讲的邪正相争所产生出来的一个病理产物。就是我们的正气，就是我们抵抗力啦，跟我们的病毒在打架所产生出来的一些病理产物，对不对？到后期的时候，就咳嗽咳久了，它就变成阴虚。那变阴虚的时候，阴液亏耗嘛，就是我们的这个身体里面的肺里面的这个就是液体就亏损了，所以就产生怎么样？它就变成没有痰去了。所以有时候会有痰，有时候没有痰。就你看这个时候就是说，好像是我们的水所以你去滚到煮到后面去，没有水了。这个道理就是跟我们的肺虚阴亏这个是一样的，所以到后面会有痰会没有痰，就是这样的一个病理的一个过程所以基本上我们就会辩证，就是说这些痰它的这个
它的期呀，好，它的这个感冒的一个分期，就是这样的一个现象，这个情况，对。OK，那我们等一下，我们关于谈的东西呢，很多东西要谈。那很多东西要谈，有押韵哦。然后看到 Catherine 呢，他就有问到说啊，医师为什么起床之后呢，他都会有浓痰？就是他一起床之后就会有浓痰，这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回事呢？好，所以这个痰的话，就是说它会有浓痰的话，就是可能他在晚上，他的气管有可能有一些慢性的一些支气管炎，所以在晚上的时候，我们的这个呼吸还有在那边，因为我们的这个没有去咳出来嘛，所以它就在里面一直滚就是一直像水一样，就一直滚，所以就它在白天第一泡那个痰吐出来的时候。它就变成很浓缩这个痰就变成很浓缩，所以就变成浓痰是这种情况的，对，所以可能它有慢性的一些支气管的一些发炎吧，所以要去看看医生了解一下。那医师就是其实痰嘛，我们刚刚只是说初步了解一下为什么会有形成痰的这个部分。那痰又好像有分很多种的，还有分颜色的。就简单的，我们平常有我印象中的白色的痰然后如果不好一点的话，可能是黄色的痰然后还有什么痰呢？为什么痰又会有分颜色呢？是什么样的情况下会造成我们痰会有不一样的颜色呢？好，所以这个痰会不一样的颜色，就跟我们所感受到的一些风寒都外邪啦都外邪我刚刚讲了风寒暑湿燥火嘛，这些东西所衍生出来的这些代谢产物就会不一样的颜色。好，所以比如说像你这个是燥痰的话，所以它是因为肺燥所引起的，肺感染到这个燥所引起的，所以它的痰基本上是比较少，颜色有点白这样子。好，所以这种就是燥痰。然后如果是热痰的话，就我们讲的就是说它是因为感受到热邪，所以引起到的这个痰，所以它的痰就是会比较黄色一点，因为它是热邪进去里面，然后把那个痰水痰水跟那个热相搏所产生出来的一个痰液，就好像滚水滚到后面剩下很浓缩的这样子的意思对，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可能要用清肺热的方式来把这个痰化掉。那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的寒痰，寒痰的话就是我们刚才讲的，就用寒气嘛，寒气入侵的之后，那这个就会产生寒咳。那这个痰的颜色呢，它就比较稀，比较白。所以因为外感风寒所引起的，所以有些人他就可能要用这个温肺化痰的方式因为寒就要用温热的药所以就温肺化痰的药来帮他益气养阴这样子的方式。然后有些人在临床上他是没有痰，就是中医讲干咳，那就干咳的话，就是可能就是他的这个肺阴不足就是肺已经他的阴液已经不足了，好，然后就又感到一些外感风寒，所以在这个方面的话，他就没有痰，就声音就是干干的这样子咯。所以治疗方面这一块的话，就是要让他的阴液来补充，所以就润肺养阴，所以才能够止咳降气来这方面来帮助他，对。那医生，我想问一下，其实不同的，刚才我们谈到不同的痰嘛，它有不一样的这个形状，就是因为不一样的咳嗽，有没有说哪一种颜色的痰是比较严重的？就是你这个时候你不能等，你要去看医生了，就这个东西是要注意一下，会不会有这样子呢？是有比较严重，就是我们在临床上比较少见的，就是可能它已经有粉红色的痰或是红色的这些痰液，就是说它里面伴有一些血啦。好，就是说它可能是咳到了，伤到它的这个喉咙、对，咽喉气管等等，所以导致它的这个微血管破裂所以跟痰混在一起就变粉红色、红色的痰，所以这个是比较咳到太严重了，应该要赶快去看医生会。所以就是严重的情况是红色的痰，大家真的是要好好注意一下，马上就要去看医生了，不能等待。这个情况大家要注意一下。对可能他肺可能也有一些不好的东西，肿瘤等等的，有些也会咳到一些比较红色的这些，对。了解。
那我们现在有看到我们 Facebook 上呢有好几位朋友问一些问题，想要问医师。就巧西应该是念西不，他是问医师哦，他早上醒来的时候呢就口好干，那这个是什么样的一个情况呢？好，那口干的话，就是因为他的身体里面可能在晚上睡觉的时候，他可能有一些出汗或是把身体里面的这些水好，就是蒸发掉了，所以他可能在睡觉的之前，他没有喝了一杯水让身体保持水分足够，所以他水分不够的时候，就会产生口干舌燥。那因为他又可能有用这个口来呼吸，所以他这样子在睡觉的时候，他就会产生我们的这个咽喉会比较干的情况。对，所以要解决这个问题的话就是在睡前可能喝100-200 cc 的这个水。对，就是喝水这个是也不能喝太多，因为喝太多可能会水肿什么之类，或是半夜要上洗手间这样子，就适量的话可能就可以解决他的问题了。是的。OK， 那我们看 Rebecca，Rebecca 她是说她没有咳嗽，但是也有痰。她说，请问可以喝什么的东西帮助清痰这样子呢？清痰如果是他不是感冒的咳嗽，他可能就是他的喉咙干或说外面有一些敏感源导致他的一些痒痒的这样子咳嗽。那如果是说这样子的情况的话，他可以泡一些蜂蜜蜜糖来喝，来缓解他的这个喉咙的这些不舒服的感觉。OK。那我们看到呢，阿丽他就问到说，医生好，小孩现在只是在半夜和早上，应该是清晨嘛，清晨咳嗽，但是没有痰，又是什么原因呢？对，那就可能是小孩子看他的年纪了，可能是他的肺还不是很健康，还不是长得很好所以他可能肺气会比较弱一点，所以受凉怕寒。所以小孩子的话，他晚上睡觉的话，可能又怕踢被是怕吹到风是什么，或是现在很多人都吹冷气或是风扇直吹，这是不好所以尽量是不要这些冷气或是温度太低了然后如果说他睡觉的时候，尽量是把小孩子的身上裹一层小毛巾这样子的话会引起他的这个脖子就是脖子这边也是要穿比较就是把它高领的所以就比较不会受寒，因为他的呼吸道我们就怕寒所以他晚上受寒的时候，他就可能会有这样咳嗽的现象了。穿袜子睡觉也会有帮助吗？就是穿袜子睡觉的话，可以因为我们的如果说你如果怕冷，然后怕这个受寒，所以你可以穿长袖长裤或是穿袜子睡觉。因为什么？肺中医来讲是肺主皮毛，所以风如果吹进了它皮毛的话，会引起到肺的一些问题。所以它保暖是很重要的。OK， 所以大家睡觉的时候晚上一定要做好这个保暖的措施，避免我们感受到这个风寒OK， 那医生，刚刚我们就是在谈这个事情其实有时候很尴尬的，就是说痰这回事，有时候你在外面的时候，你看那些人，哎呀随便吐痰，或者就是很不礼貌还是什么，但是我们有时候咳嗽来的时候，那个痰，哎呀不知道要怎么处理，就是痰这一回事。我们是可以吞，就是吞进去是肯定没有问题，但是应不应该吞，或者是要吐出来会比较好，哪一种会比较好呢？痰是要怎么处理呢？是基本上我们刚刚讲的嘛，痰的话就是因为我们邪正相争，就是我们身体里面的一些代谢产物所以这些代谢产物的话，我们一定要把它咳出来，把它咳出来会比较好，因为痰液的话粘在或是没有及时把它吐出来的话，它会阻塞到我们的呼吸道，所以会影响到气体的交换，所以会引起到胸闷呼吸困难这些东西，可能严重的话，就是说还会这个肺部的另外一种感染，所以吐出来是更好的这种情况。所以其实痰是对我们身体有伤害的，就是如果大家发现有痰的时候，
就可以吐出来。当然，我们不是鼓励大家随地吐痰，你是要在一个适当的地方，可能用一些纸巾或去卫生间的时候去处理，这个是最文明的方式，而不是觉得有痰的时候，因为我们看到我们要做个文明人，就会看到很多人在马路上可能看到沟渠的时候，就在那边吐痰，这样子是不鼓励的。OK， 好的，那医生就是那个痰呢，一直在咳的时候呢，其实我们应该适合吃一些什么样的食材，然后可以帮助到我们呢？就是好，所以基本上就是说，咳嗽的时候有痰这些东西，我们要平常在家里面呢，也可以去使用一些食物或是一些中草药来家里面自己去煮来吃。好，所以在这边的话，我们也是要去分它的寒热虚实所以我这边介绍的一些就是说食物它也是有它的性味的所以比如说柿子柿子的话它是可以消痰可以止咳，但是柿子的话它是比较属于寒凉的东西，所以它是用在热咳因为它可以清热消痰止咳，所以用在热咳的话这个就 OK。寒的就不行，因为它寒的你就雪上加霜了，对不对？所以不行这个食材怎么写的意思就是可以柿子就是一个木头在一个柿子 OK， 柿子好，那另外一个就是薄荷薄荷的话它本身就是可以润肺止咳，因为薄荷的话它有这个味道是比较腥味，然后对，它有这个味道比较凉比较凉，所以这个它能够疏散风热的一些这个问题所以有风热感冒的人或是肺热的人他就可以用薄荷来泡茶当茶喝这样子。对OK， 所以是柿子跟薄荷这两个是推荐给大家。是还有什么样的一些食材吗？意思说食材就是煮的啦比如说银耳白木耳那白木耳的话就是大家在这些杂货店什么都可以买到所以这个是补气补肾的。所以银耳呢它又被称为是穷人的燕窝，它的这个口感还有功效都跟燕窝很相似。那因为价格便宜嘛所以大家可以多可以去吃白木耳或者说有些人他可以在家里面，如果说大家比较常听到的就是说冰糖炖梨有没有？对，就是它可以止咳化痰因为它是属于润肺止咳的所以是清热润肺止咳的作用这样子。那一般的人比较可以简单拿到就是我们的蜂蜜蜂蜜它就味道甘甜比较甘甜，然后它是补中润燥所以它也是可以用来止咳的所以这个就跟大家介绍这几种，就平常大家在家里面可以针对你的这种症型不同，所以可以运用。对，那医师你刚刚说到的那两个食材，它有没有说一些怎么样的一些烹调的方式会比较好这样子？你说那个银耳银耳就是把它泡水泡完了之后，它就拿去煮然后可以就加点冰糖这样子就 OK 啦，用最简单的方式。对，然后炖梨的话就是把梨跟冰糖一起去隔水加热这样子就 OK 了，就是加点水下去，这样子就可以去炖了。OK， 好，然后赖上他就问到说，他早上吐的这个痰是褐色的，那是什么原因呢？褐色的痰，咖啡色的咖啡色，对。那咖啡色的可能就是他的这个身体里面的这个咽喉这边气管这边可能会有一些问题，然后可能他的这个血管还是什么，是不是有爆裂还是什么然后就变成到一个晚上过来的时候，他第二天吐出来就变成有点咖啡色这样的情况。
这种是属于比较严重性的。可能因为我们也没有看过他的这个整个这个症型，还是他的这个问诊没有问到他情况，所以也不懂他的这个去到。一般的话，不会去到咖啡色。咖啡色就是说他的，就是说我们可能那个什么血液如果太久了，然后一点点不是很多啦，一点点的时候太久，它都变氧化的时候就变成一点咖啡色的情况出来。那这个可能就可能它是里面有一些发炎什么情况，所以对 ，OK， 他说到了，然后谢谢医师这样子，然后So Chan 他就问到说，医师好，他喉咙偶尔发痒干咳，有大约半年的时间了，请问是什么问题呢？发痒干咳半年，就是看他的你要看他的这种环境还有他的这个这个整个就是说他有没有过敏源，他处的这个家里面或是工作的地方是不是凉还是他的环境里面有一些物质什么的弄到他的这个喉咙里面，它变成敏感，所以这个也要去看他的这种整个情况，环境才能够也很重要。对。OK， 好的，那建议的话，可能去看看医师，这样子会比较好的。那我们刚刚其实就有推荐一些食物，是给大家去帮助我们的喉咙，让我们去止痒去解决我们的这个咳嗽的问题。那会不会有一些食物其实是不利于这个喉咙，或者是会导致我们的喉咙会发痒，导致咳嗽的呢？哪一些食物是不建议吃的呢？医师？好，所以因为我们中医来讲的话，就会分型嘛，就有风寒、风热、风燥嘛，对不对？所以在各种不同型的情况之下，我们吃的食物就要不一样。好，所以比如说风寒的，它是凉的嘛，所以你就比较寒凉的食物，比较滋腻的食物。好，所以这个类似比如说海鲜类的甲壳这些东西，这些海产类的你就不可以吃，因为它生性比较凉。好，对，所以梨还是香蕉等等这些就风寒的人就不可以吃。风燥的话，就是它是属于燥热嘛，所以比较辛辣，比较会伤到我们身体里面的阴液的这个食物，比如说胡椒人参生姜是煎炸的这些食物风燥的人就不可以吃。另外就是风热，它已经是身体里面已经很热了嘛，那热已经里面的火已经很大了，你再去用温补的食物就不可以，比如说荔枝龙眼这些生姜胡椒、人参煎炸的这些食物风热的这些咳嗽的人就不可以吃。所以它是有分这样的一个型，所以你是什么型，这个是要透过专业的这个中医师去帮你诊断之后，他就会建议你这个不能吃，那个不能吃这样子。OK， 所以如果大家可能有遇到一些咳嗽的问题的时候，要先去了解自己本身是属于什么样的类型的，然后呢，才可以去配搭这个所谓的食物，然后才吃得健康。因为除了看医生以外，其实饮食的部分是会影响到我们身体的所有的部位的，这个很重要OK， 那我想问一下医师吴医师，就是其实有些人他们会咳嗽你会看他们咳很久的，他们就是一直不会断我们说就是咳嗽的时候不会断，其实是什么原因呢？其实如果他们一直长期这样子咳嗽的话，是不是代表说身体已经有一些疾病了，所以呢就久久不能痊愈，是这样子吗？是，就是说基本上我们看我们一般的感冒、咳嗽等等这些很快在一个病程里面就是1-2个礼拜，基本上我们就会自己慢慢的好了。如果他久咳不愈，就是久咳没有办法好的话，那可能很多的因素就可能在身体里面有一些问题引起到的比如说可能他有长期的这个鼻敏感、鼻过眼鼻敏感的过敏性鼻炎所以导致他的鼻涕就往里面倒流所以一倒流的话，它会刺激到我们的这个肺支气管的时候，它就又咳嗽所以鼻涕倒流它也会产生咳嗽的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可能它会有胃食道逆流，就是说它的我们的胃
就是它的这个里面的胃酸啊，它逆流倒流了，然后呢就影响到我们的肺的气管，所以咳嗽也会有的好，所以还有一些是慢性的支气管炎，这个也会咳嗽。那有一个是比较很多人可能都没有去注意的，就是说有一些他高血压了，然后就去吃了那个高血压的这个降压药所以吃了下去之后，他开始就可能会一些喉咙痒的一些问题出来就这个是一些这个西药的一个副作用，所以就变成咳嗽所以这个因为降压药导致他喉咙痒，所以就咳嗽，所以就可能要找医生去调整一下他的药物然后另外一个是结核病，它就是结核病或是百日咳这些等等都会有一些久咳不愈的这个问题另外有些是小朋友是什么他们小的时候他不懂，就拿了个什么小珠珠什么把它吞下去，结果跑到肺里面，那这个可能就一直咳一直咳妈妈也觉得他都没有感冒为什么一直咳，可能就是异物跑到我们的肺里面去，就是这个可能他就久咳还有就是说你在的这种环境你的环境里面有没有一些刺激物，比如你就化学药品或是你的这个地方是工业区，环境空气比较差的这些都会嘛另外一个是可能有些人他压力来了他就会一直咳嗽当压力没有他咳嗽就好了对，那另外一个是最严重的就是他是肺癌的问题，那肺癌就是一直咳OK，对，就是身体有很多的这些毛病所以引起到他久咳不愈的这些因素啦。对，而医师呢 Jocelyn 他就有问到说，胃风者可不可以吃白木耳跟桃胶呢？胃风的话就是你消化不良，那桃胶这些应该是基本上是没问题，这是没问题，就是说你的这个胃风是你就去拿点祛风的药，就是因为我们一般的话就是说我们的这个肠胃我们消化之后会把那个风往下去，这个就是变成一个排气嘛就放屁的意思那这是正常的。然后如果说胃风太多，就是你可能是消化不良这一块但是就是说你吃是可以吃一点，不要吃太多因为你可能这样先调你的肠胃会比较好一点。对，好的，医师，那我就问最后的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刚刚有透过一些食材或者跟大家分析了可以怎么去止渴的这些事情，那这个是从内部调整跟调理的嘛？那有没有一些穴道是可以让我们自己去处理，让我们去放松，让我们的这个喉咙会变得更加好的呢？穴道有，就是说中医来讲，它的就是说我们有身体有很多的这种穴道透过穴道的一个按摩刺激，它就可以缓解到一些咳嗽的现象比如说我们很简单的能够找到的一个穴道就是膻中穴。那膻中穴就是在两个乳头，然后把它成一直线之后的中间，就是我们的胸骨的正中间的地方胸骨正中间的地方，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的膻中穴所以这个地方你就可以去按摩一下。我们就准备这照片，然后有那个图片的时候，就是医生可以讲得更详细一点，大家也可以就是要怎么去按一下。好，是，还有一个是列缺穴这个列缺穴的话就比较容易取穴，就是说我们用这个食指两个交扣所以两个食指交扣，然后这个点这个点这个点就 OK 这个点就是了就食指跟这个拇指交扣，然后呢这个一点下来这个穴道就是我们的列缺穴所以这个止咳的效果可以很好所以这个这要怎么按多久呢？你就按个5分钟10分钟，然后左边右边各有一个嘛左手右手各一个嘛就是这样子，然后就是这样子取穴取好了，然后就按就可以了。OK，对，好，这个是可以有办法止渴的。对，
然后另外一个是在后面的颈部后面有一个定喘穴，所以有一些支气管发炎啊还是怎样，它就可以用定喘穴。好，那定喘穴的话就在我们的后面的第7颈椎的棘突下面旁开0.5寸的地方。那所以这个定喘穴就你看到头低低的，然后你摸后面有2个凸起来的骨头，很凸的。OK，就是好，那个凸起来的左边右边旁开0.5寸的地方，那就是定喘穴的地方。所以那个部位也可以让我们舒缓这个对，就是这样。然后对，棘突下面的那个旁就是一直按这样脖子下面一直按就可以。好，另外一个在手臂的这个地方就是一个尺泽尺泽，对，这个是定喘穴。好，然后我们的手臂就在这个尺泽。好，尺泽的话就是我们的手臂的这个地方，好，外侧地方，好，拇指这个地方尺泽穴。好，那按下去，它这个中间有一条那个根你那个根的旁边有一个凹洞，这个凹洞就是尺泽穴。这个地方呢可以按，那就可以了。好，所以大家可以按照刚刚医师介绍的几个部位呢，去尝试一下，让自己缓一下这个东西。有事没事都可以按一下，让自己的身体舒缓一下，这样子哈。OK， 我们看到美兰她有问了一个问题，医师，请问我已经咳了5、6年，几乎每一天都在咳嗽，每一天都有痰出来，而且是青色痰。西医来说呢是细菌感染，西医说这是没有药可以治愈的，请问有什么办法可以调理吗？基本上它应该是一个慢性的发炎情况啦。好，然后基本上你看，如果说它细菌在里面这么久5、6年，它应该是被感染很严重的吧。所以一般的话，我们要找出它的原因在哪里，看它的生活环境，还有它的这个问题，然后去检查它的这个支气管什么有没有一些状况。这样才能够针对他的问题去解决，因为他的因为我们中医讲的是要望闻问切嘛，然后各方面的去搭配了之后，去参诊了之后才能够了解到他的状况嘛。所以他的情况的话，那因为我们也没有见到他的本人，所以基本上我们只能够猜测他可能是有这个支气管的一些小的问题。好，小的问题就是说一些慢性的一些问题所以他才会咳这么，他才会有这么久都一直有这样的咳嗽痰的问题存在。对，好的，那谢谢医师。那美兰就是如果关于任何问题的话，其实建议你去看一下中医师去调整一下，因为中医讲求的是望闻问切，只有能透过这个具体的情况，看了你的整个人的身体状况之后，才能做一个最好的判断哈。OK， 那今天我们时间也差不多了，非常感谢吴医师呢，今天抽空出席来跟我们讲解其实咳嗽呢，就是不要像我们大家想象中的，只有一种，其实它有很多种的情况，包括热咳寒咳等等之类的。最重要的就是呢，在现在这个情况，大家一定要保持身体健康。如果有任何的问题，一定要去找医生，用最专业的人士来帮你诊断，就能够确保自己的身体是没有大碍的。那今天呢，非常而且再次的谢谢吴医师抽空出席来跟我们的988的所有的听众跟观众朋友们呢分享这个课题。那也祝福大家有一个美好的星期五。那如果大家喜欢今天的话题的话，也欢迎你把这个视频呢转载到其他的社大群组，让更多人知道这个消息。那我们就再见了，谢谢大家，也谢谢吴医师，感恩有你，谢谢。